坚决不当网红是3月初在两会上说的。我不想当网红。带领全体高管出道是3月21日官宣的。这是我非常欣慰。海尔集团总裁周云杰在恩师雷军的带领之下，站在 C 位，成团出道了。看看这位网友问爆的海尔兄弟徽章，这可爱的海尔兄弟手办，这全是海尔智能家电的领带，我们是真的很想拥有啊！因为海尔的电器不用他们送，我们自己会买。但这些周边我们是真的买不到。3月24日，海尔兄弟的高清重映版上线了，我们的童年又回来了。要不是因为海尔集团总裁周云杰成了大网红，还在自己账号上给大家放动画片看，我们哪能看到这好东西啊？想当年，海尔创始人张瑞敏花了6000万元给80、90后做了海尔兄弟的动画片，一个黄发小孩，一个黑发小孩，寓意海尔最初是和德国的利伯海尔合作，象征着中德两国的友好互动。孩子们看到了中国人自制的科普动画片，但因为这动画片是1995年的产物，太久远了。有一次海尔旗下的账号边直播边放海尔兄弟，被网友举报停播了。正主蹭自家热度被举报，还真是第一次见啊！时隔30年，不光老片重映，续集也安排上了。海尔兄弟一定会有续集。结果212集的动画片还没追完，已经看到了2创版海米兄弟。